姚人多他其实就是一个自由派的人，你看他在清大的这个社会系当教授啊，整个太阳花其实协助的非常的多，所以他本来是一个生性浪漫的人，所以你不能用科学理性，像你像做医生这样子，你就讲我不同意，你觉得我比他不浪漫吗？你有你不同的浪漫之处啦，但是你今天有点王世坚议员上升的感觉。对，那我要讲的是姚人多他今天不管你多么的不赞同，我觉得也是释放一个善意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我想先回到蔡英文啊，就是说很多民进党的，因为刚选完，你不要说那个叫做柯文哲或他的夫人或他很多的旁边的人有情绪，其实民进党的这个有一些朋友也是很有情绪啊。但是我觉得就我的了解，蔡英文确实想要绿白合作。所以他不管在北门要谈或不谈，等一下我会稍微回答一下对吴君婷的案子了哈。我觉得他现在就会释出这绿白合作，但是中间有重重的困难。那不过我觉得我对他只有一个提醒：绿白的合作如果只停留在选举的极大化，那这个东西就会让大家看破，反正效益会很低。这样子，今天我看报纸有一些评论有提醒的。那可是刚才立文讲到说，如果总统的高度在一念之间的转变，尤其在两岸关系上的突破，其实是超越我们任何一个党公职，他最能做到嘛？那他自己突然这样做到，我觉得也怪。我觉得绿白合作从两岸关系开始，那个其实会是一个北门后面要挂两岸一家亲的布条吗？北门不会发生任何事情的，北门只是一个起手式哈。那我是觉得就是说，或许就是说，我们当时其实也有很多绿营的偏绿的学者，把两岸一家亲等等和善的字眼，希望和缓和善民共之间的这个部分。交给了这个柯文哲，他也做了，看起来效果也还不错，镇静镇静。对，那所以看起来不错。等到关键字的时候就咳嗽。那因为天宁他负责过大陆事务啊，所以我听得比较敏感，因为他第一个他把柯文哲用先行者。这个字，这个字很有意思啊。大陆对孙逸仙啊，对我们的国父也用先行者啊。那他用把柯文哲用先行者，那柯文哲的两岸一家亲。那是不是民进党的大陆政策是不是已经开始在微调？请你注意，他是前中国事务部，他希望而已啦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大陆也没有补哦。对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没有，我是裸退了。你回过中国事务部，我裸退了，因为没有中国事务可以处理。所以在这个蔡英文跟那个柯文哲的会谈中，是不是两岸之间的关系是不是他们的要会谈的议题之一了？这点我不晓得，可能天宁是不是释放出一些讯息？恐怕会没有了，因为就是会谈了，但是就是也不会了。时间来不及了。温和的起手式之后，温和的未来可以就讲一些废话了。那另外讲一些废话，但是讲一些废话哦，就是说。讲一些废话，但是这一次的见面对蔡英文就有伤了，对民进党也有伤。我们在台湾有哪一个人不是台湾人？好，就是说哪一个人不是台湾人？那么也可以这样讲，哪一个台湾人不是中华民国国民？这是我们一直主张的，也就是哪一个人不是中华民族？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逻辑推下来。所以我觉得他姚那个姚人多要把这个绿营才叫台湾人，柯文哲白营叫台湾人，那其他的非绿营的都不是台湾人。我觉得这样子有偏激，有重点是绿白要合作了。但我觉得这个有偏执的倾向了，这个已经到了有点点应该要看医生的一个地步了。好，因为而且这样子把社会撕裂成这么严重哈，今天有很多恶心、呕吐，然后还有这个要看医生。不，因为撕裂成这个样子，就是绿营的。到了今天还要撕裂成这个样，真的不应该。好，那我们就讲那个蔡英文跟柯文哲的会面，不在总统府，那柯文哲会觉得他矮一截；不在这个台北市政府，蔡英文会觉得他矮一截。那选择在这个北门，啊，北门还是柯文哲的管辖地，两个人平起平坐了。好，所以现在的民进党的。不是党主席，已经卸任了党主席，中华民国的总统跟台北市市长的柯文哲两个平起平坐了。我觉得这样的一个会面，什么都不用谈，其实柯文哲已经在起手式方面，他已经占有比较好的位置了。都是民进党丢出要跟绿白合作非常重要的讯息，否则的话，真的在北门见面是矮一截。姚人多才在说结束文青治国，马上来一个最文青的，这个柯文哲马上丢出一个最文青的地方，要在北门。北门哪里可以见面喝咖啡？我实在是搞不清楚。北门旁边有个古老的地方是文青的地方，它有意义。对柯文哲来说，它是一个很重要的政绩嘛。那对我们来说，这是一个非常有历史记忆的地方嘛。所以我觉得是矮了一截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大家看。
到不是真正，如果真的要谈市政的话，各县市 schedule 都排出来，台中、台南还没有约嘛，所以可见约这个时间点跟地点其实都是矮了一截。那目的就是绿白要合作，找回我原来的盟友，为的就是2020我蔡英文我还是希望能够执政继续当总统。那跟吴君庭合作也是13个月之后还要再选，没关系，我今天丢出这个讯息，这个人选或许也有可能是柯文哲可以接受的人选，反正13个月之后，我们再看看民进党蓝绿白合作怎么样。不行，我们再去处理何志伟。但是不要忘记，何志伟在地方上生根这么久，而且阳性集团这个区域其实是真正民进党唯一经营比较好的优势区。如果这一席未来是变白的，那民进党在全台北市退出了。就是他没有所谓的最大基本，没有意义在了。那民进党的核心价值要不能不能接受，包括民进党深绿的在台北市会不会崩盘，我觉得这是民进党应该去思考清楚的地方。对国民党来说非常清楚，我们要找出连民进党都有4-5个人要出来选，柯文哲里面有4-5个人名单等着备份，随时都可以登记，马上都可以上场。国民党其实不需要去思考太多，我就是找一个最强的人来承担，我不需要再去找以前哪些人。陈炳甫过去姐姐，如果陈玉梅身体没有不好，如果还在世，我现在这一席本来就是陈玉梅，甚至上一届跟姚文智好好的选，他不要进中央当副委员长，这一席应该都是陈玉梅的，这没有问题。